大家好，我是戴着眼镜拿着话筒的阿拉斯加偏偏。今天说一部印度电影《24逆转时空》，主角叫小白，但是故事要从小白他爹和小白他大爷这一对双胞胎说起。小白他爹是一个科学家，他大爷却是一个大坏蛋。同样是一个爹一个妈生的，做人的差别咋就这么大呢？小白他爹发明了一个可以穿越时空的手表，并且把手表锁到了盒子里。他大爷为了抢这块手表，要杀光小白全家，但是只抢到了一把开盒子的钥匙。他爹临死前把小白和装手表的盒子一起给了火车上一位大妈。他大爷以为他爹手里有炸弹，跳下火车摔伤了植物人。26年以后，小白长大成人，做了一名钟表匠。是不是觉得很巧合啊？没错，这部电影就是充满了巧合。比如本来他爹做实验一直失败，突然有一天一只老鹰的羽毛掉进了碗里，然后实验就成功了。这只老鹰来的时候还弄断了电线，也成为最后结局翻转的重要伏笔。26年以后，也是一只老鹰的一根羽毛刚好被电火花烧着了，然后落进了医院的档案库，引起了大火。小白大概变成植物人的大爷就被烧醒了，那把落在医院的钥匙被当成垃圾丢到垃圾站，又当成废品回收，刚好落到了小白的养母的旁边。小白的养母又刚好因为踩到了小白之前吐的口香糖，把钥匙粘在鞋底上粘回了家，又刚好被路人甲从地上捡了起来，放到小白桌子上的盒子的旁边。然后小白又刚好拿钥匙打开了盒子，发现了这只手表，又刚好不小心被电到，给手表充了电，又刚好校准时间的时候调慢了5分钟，然后就穿越回了5分钟之前，从而发现了这只手表可以穿越时空。到目前为止，这部片子的情节推动基本都是靠巧合。小白发现这只表不但可以回到过去预知未来，甚至还能让时间暂停。这么厉害的一块表，小白居然用来撩妹。比如人家妹子来修手表，他为了能开车送妹子，故意暂停时间把人家车胎给扎破了，还故意弄脏了妹子的新衣服，甚至为了博红颜一笑，不惜跑到球场改变了比赛结果，还不停的暂停时间跑来跑去骗妹子说他疯狂的爱上了自己，所以看到的每个人都是自己。说到这个妹子，又不得不提这个片子的巧合。妹子全家有个传统，每个礼拜五都不许说话，因为26年前他们因为说错话酿成大错，失去了一个亲人。其实失去的这个亲人就是小白的养母。小白的养母当年因为还没结婚就领养了小白，遭人非议，最终和家里人闹翻，离家出走。也就是说，妹子居然就是小白的干妹妹。好了，感情线不重要，还是说主线剧情吧。小白他大爷为了找到这块手表，在报纸上悬赏5个亿。同志们，王健林1年的小目标也不过才1个亿啊。然后小白的好基友见钱眼开，让小白伪造一块手表去领赏。小白心里琢磨，悬赏的这货肯定知道手表的秘密，所以在去领赏的时候，利用手表暂停时间的功能潜入了总裁办公室。就是这么巧，刚好小白他大爷回来了，又刚好手表这会儿没电了，然后小白就偷听到了他大爷的秘密。这时候小白的好基友得意忘形给小白打电话，小白他大爷发现了躲在自己办公室的小白，开始虐待小白的好基友。小白就冲了出去要救好基友。你说你一个修表的怎么这么能打呀？一个人单挑整个大楼的保安，可惜还是干不过他大爷的手枪。他大爷直接砍下了小白的胳膊，夺回了手表。小白身中数弹，坠楼身亡。这部片子告诉我们，如果你有一块电子表，出门之前记得充一下电啊。拜了个拜。好吧，不开玩笑了，这片子还没有完。他大爷本来是打算回到26年前恢复青春，但是万万没想到这块手表只能穿越前后24个小时，不然你以为为什么片尾里有个24呢？所以他大爷回到了前一天晚上，也就是说小白也跟着复活了。他大爷说这个世界上只有他的大侄子小白有可能子承父业，给手表升级功能穿越回26年前，所以又派手下跑到小白家把手表给带了回去。然而第2天小白发现手表带错了胳膊，于是穿越回了前一天晚上，跟踪他大爷的手下来到了他大爷家。你以为小白马上就要发现他大爷的阴谋了吗？万万没想到，这一切都是他大爷的圈套。他大爷故意让小白来偷看，然后冒充小白他爹，因为他知道小白吃软不吃硬，威逼利诱小白肯定不干，所以他演了这一出苦情戏。但是在一次给小白妹子签名的时候，一不小心签了自己真名，被妹子发现。你以为小白马上就要发现他大爷的阴谋了吗？还好他大爷机智，直接摔下楼梯。小白为了救人，还没等妹子开口就穿越回了过去，他大爷就签了小白他爹的名字。好久没见到智商这么对得起观众的反派了。然后晚上小白坐着轮椅冒充自己爸爸跟妹子提亲，刚巧被小白他大爷的手下发现，把小白当成了自己老板，开始解释剧情。你以为小白马上就要发现他大爷的阴谋了吗？万万没想到这一切又是他大爷的圈套。手下是故意把小白错认成小白他大爷，然后骗小白说小白他爹快死了。小白真的以为自己亲爹快死了，所以给手表升级成可以穿越不同的日期。小白他大爷拿到手表以后原形毕露，承认自己不是小白他爹，而是小白他大爷，还杀了小白爹妈。但是万万没想到这一切是小白的圈套。小白在照片上发现了自己亲爹是6根手指，所以知道了眼前这个人根本不是他爹，而是他大爷，给了他一块假表，为的就是从他嘴里套话好穿越回悲剧发生的那一天。等一下，心思缜密的他大爷怎么可能不知道自己的亲弟弟是6根手指呢？果然只要编剧编不下去了，反派的智商就得强行掉线一次。穿越回去以后，小白变成了婴儿，小白他大爷第2次追杀小白他爹他妈。小白他爹运气比小白还要差，本来这次有了开挂手表可以稳赢，但是刚好手表又他妈没电了。还记得我说的那只弄坏电线的老鹰吗？就在小白他大爷要打死小白他爹的关键时刻，小白他爹给手表充上了电，然后反杀了小白他大爷。从此小白和小白他爹他妈一家3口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，而且长大以后又可以用手表撩妹了呢。拜了个拜。看印度片一言不合就上街跳广场舞，我已经见怪不怪了，但是一言不合就转换成 MV 画风是什么鬼啊？